那时汉朝是一套全面解读两汉史的通俗历史读物，它全景再现了中国古代第一盛世王朝的国兴与衰落。那时汉朝第二部，从刘邦登基当皇帝开始，到刘启平息七国之乱为止，在这一时期，匈奴和异姓王威胁着汉朝。欢迎收听《月望东山》作品《那时汉朝》第二部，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，杨锵锵为您播讲。第38回，淮南王刘长。咱们书接上回，上回说到，这刘长啊，还真是要假戏真唱，真是要反了呀。不幸的事情还真的是发生了，在刘长那块地盘里啊，他没有培养出通达的进谏者，可是却阻挡不住告密者的嘴。没过多久，就有人向长安告急了，说这刘长啊要反了。刘恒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啊，是将信将疑。刘长要反了，怎么可能呢？可是造反这种高级运动又不是闹着玩的，刘长是不是造反，招他进城来问一问，不就知道了吗？让使者去招人，这是对造反者最低成本的一个检验了。自刘邦以来，只要一听到诸侯王有什么风吹草动啊，就赶紧先招入他进京询问一下。如果呢是装病的或者不来的，多数就是有问题的，那就要准备开打了。然而让长安那帮准备干仗的大臣们吃惊的是啊，刘长没有装病，也没有唧唧歪歪，反而很爽快的就入京呢来见刘恒了。刘恒的心呢，似乎得到了一丝的安慰。刘长的这一举动根本就不像是准备造反的样子嘛。可是事实上，有关部门马上把搜集到的这个信息给汇报给刘恒了。最后发现刘长造反证据确凿，板上钉钉了。这下整个长安都愤怒了，汉朝三公等人联名向刘恒起奏，说这刘长啊，罪当斩首弃市。联合起奏这事儿实在是让刘恒犯难了。可是问题是，马上就有结果了。不久之后，刘恒下令了，特赦刘长死刑，撤销王爵，放逐他到这个蜀郡盐道邛崃山驿站。那么其余的这个跟他一块造反的人，通通让他们到地狱报道了啊，就斩首了。应该说啊，刘恒这个决定呢也是一个明智之举。刘长想造反的这一年，也就是孝文六年十月份，是公元前194年。在这一年，刘恒虚岁是29，刘长虚岁是25。尽管说刘恒才比刘长大那么几岁，可是刘长在所有的兄弟排行之中呢，辈分是最小的。同时呢，这个刘长呢也受吕雉的恩宠，没有像刘恒等几个异母的哥哥那样经受过吕雉的血风腥雨。所以说呢，在刘恒看来，刘长呢还是一个没长大的孩子，对待这样的孩子，也就是给他一条生路，就是给自己一个机会。当初呢，这个彭越想造反的时候，刘邦屡屡招他询问，彭越拒绝了几次以后才被突然擒拿。刘邦对他的惩罚不过是流放到蜀郡。况且呢，刘长亲自到京接受审讯，造反的意图呢也是大打折扣了。同时刘长又是刘恒在世界上剩下的唯一一个兄弟了，难道不应该对他网开一面吗？这就叫做人之常情，无可厚非。于是刘恒这个命令一出，没有人反对他。那么接下来的工作就是把刘长关进囚车，送往传说中的蜀地。可是当这个囚车才开出长安城的时候，马上就有人发出了异样的声音。这个人正是郎中袁盎。应该说啊，在非常之时发出非常之音，这是袁盎的特长啊，也是他的绝招。袁盎呢是这样对刘恒说的，我说啊，刘长之所以落到今天这副惨相，你这个当哥哥的应该负一半的责任啊，因为如果你过去不对他恩宠至极，甚至取义顺承，那么他就不会得寸进尺，忘乎所以啊。刘长那个烈性软硬不吃的性格你也是知道的，
你现在突然要折磨他，估计刘长一时半会儿也接受不了。如果他真的在路上出个什么三长两短，到时候啊，你这个当哥哥的落得一个杀弟之名，那可就得不偿失了。袁盎这句话就如是琵琶妙手，拨醒了刘恒内心那个低调的琴弦。没错啊，怂恿也是一种犯罪的。如果不是因为我这个当哥哥的宠爱太过分的话，那么刘长又怎么会跟我赌气造反呢？如果说要惩罚的话，刘恒也应该自己抽自己50个大嘴巴。可是这话心里想想就可以了，别说刘恒自己抽自己嘴了，就是让他认错也是一件很难做的事儿啊。刘恒只好顺着袁盎的话说道，朕不过是想教训一下这个小弟弟罢了，我现在就放他回来。可是刘恒话音刚落，秦芳就传来消息，刘长绝食而亡。哎，在这儿呢交代一下啊，刘长所乘坐的这个囚车呢是密闭式的，而且一路非常的颠簸，绝食而死的时候竟然没被发现，还继续啊沿线传送。等到传送到了雍县，也就是现在的这个陕西省凤翔县的时候，雍县县长打开密室封条一看呐，哎呀，完了，人都死了。黑发送黑发，人间最无常。当刘恒听到这个噩耗的时候，犹如是晴天霹雳，痛哭甚悲，停食不进啊，也绝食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袁盎又来劝刘恒了。刘恒一见到袁盎，满怀悲伤的就询问他，哎呀，都怪我没有听你的话呀，才让淮南王这么死了，如今我也落得一个杀弟之名，你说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袁盎就说了，其实啊，这事儿不能全怪陛下，陛下想清洗杀弟之名，斩两个人足以谢天下了。刘恒就很疑惑地看着袁盎，啊，斩谁呀？他们呀，就是丞相及御史大夫。哎，在这儿呢，顺便说一下，灌婴死了以后，汉朝丞相由张苍接任，御史大夫由外籍官吏接待总监冯敬先生暂时代理。但是呢，有必要啊交代清楚的是，这两个人呢与袁盎远日无仇，近日无怨。可是袁盎出此狠毒的招数，实在是让人匪夷所思啊。本来就是嘛，自古至今，凡是造反的人难逃死罪。刘长造反，人证物证俱在，罪当该斩。而丞相以及御史大夫起奏论斩，也是做职责之内该做的事儿。况且当时起奏的人还有廷尉以及皇族事务部长这两个人，凭什么只斩首丞相和御史大夫呢？难道说袁盎瞧上了那两个高位了吗？太阴险了，实在是，哎呀，太阴险了。但是呢，刘恒的回答让袁盎大感意外。还是先让丞相和御史大夫去查明真相吧。所谓真相，就是查明囚车沿途经过的这个啊各个县的渎职官吏，他们可能没有开封给刘长供食，更有可能没有把刘长当人看，这些人统统都得该死。斩完了这些替死鬼之后，刘恒又发令了，以侯爵礼仪安葬刘长于雍县，并且设立守墓人30户。最终呢，一场闹剧就这么散场了。好，咱们花开两朵各表一枝啊，就此割下刘长，去看望另外一个长期陷入苦闷之中的人。这个人呢，正是汉初著名的政论家以及思想家贾谊先生。贾谊，洛阳人，生于公元前200年，才华盖世啊，当世无可匹敌，俗称为天才。据《史记》记载，贾谊年18，背公一流，闻名于郡中。这所谓背公啊，就是背书的功力。他背的书呢，有诗、书、礼、义之类的书啊，什么都可以熟背于心。您现在收听的是《月望东山》作品《那是汉朝》第二部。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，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播讲的还是可以的话，可以为我点个红心，点个赞，或者
打个赏，在这儿啊，我谢谢各位了。司马迁说过，努力种田不如遇上丰年，努力做官不如遇上赏识你的高官。对此相信贾谊啊是深有同感的。当他闻名于世的时候，立即引来了当地高官的目光。这个人正是河南郡守吴恭。吴恭听说啊这贾谊太有才了，于是呢将他收起于门下，倍加宠爱。然而刘恒刚当皇帝的时候啊，也是想提拔有才的高官。他听说河南郡守吴恭政绩天下第一，并且呢跟秦朝丞相李斯同出一意，于是就提拔他为廷尉。那个时候吴恭就对刘恒说了，我这儿啊还有一个才华出众、诸家百书无所不通的青年，您看能不能给他安排个职位呀？刘恒这么一听啊，这等于是买一送一的生意，当然就给接下来了。于是刘恒把贾谊就给招了过来，升为博士。身为博士的贾谊呢，从此以后就有机会入朝参政议政了。当时呢，他也是一个刚刚二十出头的一个小伙子，在当朝呢是最为年少的。其实这样没有什么不好啊，凭什么议政的时候总是一帮老头在那指手画脚呢？青年人就像是早上的太阳，犹如晨光里的新鲜空气。对于长期泡于政府机关的这些高官来说啊，的确需要有一种清新的阳光和空气冲一冲这满朝的阴气。而这位贾谊恰好满足了这部分人的期望。其实在事实上啊，这个贾谊呢并没有辜负大家的期望。每当刘恒颁诏的时候，朱老先生不能对答的时候啊，贾谊都可以对答如流，侃侃而谈。而更让这帮老头啊敬佩的是，贾谊说出了他们想说却不能说的那一部分。说白了，其实就是贾谊趁着年轻气盛，敢说敢做，多了奋勇，少了一些顾忌。没有人说啊这是一个不好的习惯，正所谓初生牛犊不怕虎，年轻人嘛就应该表现出年轻人的个性。如果贾谊装出一副老态龙钟的样子，那他就不是真正的贾谊了，也不是什么天才了。贾谊的才华不但受到了众位高官，也就是这些老头的赞赏，更受到了刘恒的喜欢。于是只有一年之余，贾谊就在一片的欢呼掌声之中被刘恒破格升为太中大夫。您瞧瞧，还是后生可畏啊，这可是满朝老大们对贾谊的最高评价了。可畏的贾谊乘胜而进，继续表现出他的过人之才华。于是贾谊对刘恒说，汉朝都建立二十余年了，天下和洽，竟然还使用前秦服饰和制度，实在是太不应该了，现在应该破旧立新，弄出汉朝人真正的风格来啊。哎，在这儿呢有必要交代一下，当初刘邦搞定天下的时候呢，不知是出于惰性还是心力不足，把秦朝那一套服装以及官名等国家制度啊全都给套在了汉朝的身上。秦朝只有一样东西是刘邦不可以接受的，那就是秦仪。刘邦之所以拒绝使用它呢，是因为它太繁琐了。后来这叔孙通呢拍着胸脯说，中国是礼仪之邦，哪有国家是不讲礼仪的呢？陛下你不要害怕礼仪，让我来把秦仪给改造一下，肯定能适用于您。果然经过叔孙通的改造的这个秦仪，刘邦高兴地接受了。可是除此之外呢，汉朝高官穿的服装还是黑色为主色调，这还是秦朝的颜色。汉朝的官名呢也是一字不改，全部都沿袭了。还有秦朝的这个以十月为岁首也被汉朝沿用至今。贾谊就认为了，人可以偷懒，但是不能懒到不管事儿的这个程度啊。现在是到了改正朔、议服色制度、定官名、兴礼乐的时候了。当然啊，这个贾谊啊可不是心血来潮，或者说是为了出风头才提出这个建议的。事实上贾谊之所以提出以上这些东西，是有理论为基础的。这个理论呢，就是曾经被历代皇帝认可的五德之运之说。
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曾经呢，秦始皇嬴政就认为周朝主火德，颜色上赤，而秦朝推翻周朝以后得的是水德，颜色上黑。既然如此的话，那么秦朝就应该建立符合五德之运的国家制度。于是秦始皇把周朝以正月为岁首改为了以十月为岁首，衣服以及旗帜通通都变成了黑色，数字以六为纪，符节法官均为六寸，余六尺乘六马，六尺为步，最后连黄河也不放过，改名为德水。可是现在呢，时代变了，所以贾谊认为，根据五德学说的话，这汉朝得的是土德，克了秦朝的水德。既然这样的话，汉朝也应该建立符合土德的一切规矩。土德颜色上的是黄色啊，颜色上黄，所以汉朝人不能再穿过时的黑色衣服了，应该与时俱进的改穿黄色衣服。当然还有，汉朝也不能以十月为岁首了，应该改为正月。汉朝的官名也不能用秦朝那一套了，应该改个名字。当然还有一个重要的，也就是数字不能用秦朝的六为主了。土德吉祥的数字是五，以前是六六大顺，现在应该叫做五谷丰登，一切皆为五为单位。当然如果刘恒喜欢的话，那么这个黄河可以改为土水。然而当这个贾谊的报告传到刘恒那儿的时候，刘恒把他给割下来了。更改岁更的事儿就这么黄了，而且从此也就没有下文了。可是不久以后，贾谊继续发表他的新的意见。哎，这次非常的幸运，这个新的建议被刘恒给采纳了。可是很不幸的是，贾谊因此得罪了周勃等人，从此也就南越一步了。贾谊的建议是这样的，更改国家法令，遣送列侯回封国养老。对于刘恒来说，贾谊这个建议他是举双手双脚同意的。道理呢是明摆着的，衣服的颜色和官名改或不改啊都无所谓，实用就可以了。因为刘恒本身呢就是一个节俭之人，不想再去追求这个时髦了。至于岁首嘛，怎么改都是12个月，也就无所谓了。换句话来说啊，对于这种浪费精力的烂事儿，不值得去操那个心。但是国家法令可就不一样了，秦朝的制度大家都是知道的，那是地球上最苛刻的法制。如果非用一个不厚道的话来骂的话，那简直就是没人性。刘恒呢，他熟读老子的《道德经》，他知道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船的这个深刻的道理。当然了，这个法令前几任主政的皇帝或者皇后都多少改过一些，但是还是远远不够的，所以刘恒必须改得彻底一些，以达到一根治本的作用。而且遣送列侯回封国简直就不是一般的符合刘恒的口味，像周勃这帮老家伙就像一把悬在头顶上的这个利剑，让人总是坐不安席，睡不成眠。正所谓一朝君来一朝臣，现在该是换换水的时候了。于是刘恒马上就把贾谊的这个建议变成了事实，颁布出去了。在那个时候，周勃和灌婴等人一听说刘恒要打发诸多功臣回封地养老，马上就跳起来了。傻子都看得出来，刘恒热心的替列侯回封国，摆明了就是想让眼前这帮老家伙赶紧退休，从此提拔自己的人登台。那么这样的话，打江山的是他们，坐江山的可就是刘恒了，享受江山的却是一些莫名其妙之人，这简直就是欺负人嘛。可是那该怎么办呢？就这样被送回老家了吗？当然这办法呀还是有的。什么呢？那就是拖，能拖一天就是一天。哎呀，你不回去，我不回去，大家都不回去，看你刘恒，哎，怎么往下整。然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周勃和灌婴放狠话了，贾谊，你呀，给我记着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呢，就为大家播讲到这儿了。
那么《月望东山》作品《那是汉朝》第二部正在喜马拉雅 FM 当中进行持续的更新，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播讲的还是可以的话，可以为我点个红心，点个赞，或者打个赏，在这儿啊，我谢谢各位了。